作为存在感降低，但必须要有的家用电器。电视机显然已经成了最尴尬的大家电，投入太多又觉得没必要，毕竟平常又不怎么开机，投入太少，哪天来兴致了看看，却得不到好的观影体验。作为家居博主，有一说一，我并不倡导大家选择太贵的电视，毕竟在移动互联网时代，大屏电视不再是必需品。不过，作为提升家居生活精致度的电器，电视机可以不买贵，但一定要买对。不少用户认为，当下选择电视一定要买尺寸大的。实际上，除了尺寸要大之外，还有4个地方也要大。下面来给大家详细聊一聊。1、尺寸要足够大。从黑白电视到彩电再到液晶电视，不仅画质色彩在不断变化，屏幕的尺寸也在不断增加。根据小东在第三方家电销售统计平台获得的数据显示，无论线上还是线下，如今65英寸的液晶电视已经超越经典尺寸55英寸的零售量，可见越来越多的人喜欢大屏幕。实际上，站在观影体验的角度上来说，大屏确实比小屏更有优势。这种优势不仅来自于画面的冲击力，也来自于画面的饱和感。虽然65英寸的液晶电视已经成为主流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75英寸及以上尺寸的液晶电视销量正在猛增，而这也得益于国内面板生产成本的降低，使得大屏液晶电视的售价越来越低。曾经高不可攀的98寸和100寸液晶电视，如今不少厂家售价不足 1.5 万元，其与激光电视和巨幕投影仪相比，显然更具有优势。不过有一点不要忽视，选择大尺寸液晶电视需要注意入户的问题。绝大多数高层住宅，电梯和楼梯都无法运输巨幕，不得不依靠吊车吊装入户。2、色域值要大。在选购电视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在其参数里有一项色域值，有的电视机为 72%， 有的则标着 94%， 甚至 98% 及以上。色域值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其实我们可以简单把它理解为一定色彩空间内颜色的总和。单纯从这个定义就会明白，色域值的高低决定了可以显示的色彩数量和鲜艳程度，其数值越高，意味着色彩越真实。所以去看那些高端电视，色域值基本不会低于 96%。不过有一点需要注意，色域值虽然理论上数值越大越好，但是也不应超过合理范围。比如有些高端电视声称色域值高达 110%， 其实这个级别的色域值出来的色彩画面会有些失真，建议在选择的时候，色域值在 94% 至 100% 之间为宜。3、屏幕占比要大。单纯从字面意思就能够理解，屏幕占比指的是显示画面和整个电视面板的比例。虽然这一点无关电视机的性能，但是却影响着观影体验。市面上的电视机有不少厂商声称自己是全面屏，实际上屏幕占比却不足 95%， 这种显然就是虚假的宣传了。一定要看清楚具体参数，只有屏幕占比大于等于 97%， 才有资格称为全面屏。4、刷新率要大。一般低端电视的刷新率都是60赫兹，这种刷新率级别的电视机虽然并不太影响观影体验，但是在画质清晰度和流畅度上确实也存在一定缺陷。如果追求较高的画质和流畅度，一定要选择高刷电视，比如那些刷新率为120赫兹甚至144赫兹的液晶电视，其在1秒钟闪过的画面更多，意味着流畅度更高，画面感也更加饱和。这一点在动作电影以及体育赛事节目上体现较为明显。不过，并非所有的高刷电视都值得投入，毕竟要想120赫兹或者144赫兹有杰出的观影效果，还需要电视本身强大的处理能力和运动补偿等技术的加持。尤其是当把电视机作为游戏终端时，还需要依靠更高级的接口来达到理想的娱乐体验。5、运动内存和存储要大。电视机的运行内存就相当于电脑的内存条，它的容量大小直接决定了加载软件的速度。当电视的运行内存过小时，其加载速度、图像处理能力都会受到一定限制，这就会导致卡顿、死机的情况。而存储内存则等同于电脑的机械硬盘，其容量大小决定了可以存放多少文件。存储内存越大，意味着可以存放的东西更多，从侧面来说也会关系到电视的流畅度。根据小东的了解，如今市面上的电视机大多数配置都是 2G 加 16G， 只有1500元左右的入门电视内存在 1.5G 加 8G， 所以在选购的时候，同等价格不同品牌的前提下，要对比一下运行内存和存储内存。理论上讲，这两种内存数值越大越好，尤其是运行内存，建议不低于 2G， 优选 4G。最后再来总结一下，若在选电视机，要记住的买大不买小。1、尺寸；2、色域值；3、屏幕占比；4、刷新率；5、运行内存和存储内存大于等于 2G 加 16G。站在观影体验和投入性价比上来说，换而言之，不符合上面这些属性的电视机，淡出家庭是必然趋势，只不过是时间早晚而已。金出因为
厨房空间虽说面积不大，但却在生活中占有很重要的比重。毕竟老百姓的一日三餐都离不开厨房，但是对于装修小白来说，因为缺乏经验，就没有几个能把厨房装好的，往往是钱没少花，但最终效果却差强人意，要么难看，要么难用，总之踩坑的不在少数。这一期小东就结合自身的装修经验以及生活中的实际体验，给大家分享厨房装修的8不装避坑经验，认真看完或许对你有帮助。1. 不装不到顶的橱柜。我家第一套房子装修时就踩坑了，我以为所有橱柜都是默认到顶的，所以设计图也没有注意看，结果安装完柜子与吊顶之间还有很大缝隙，入住后是越看越不顺眼。我想说，橱柜不到顶是难看又难用，首先视觉上就不太美观，而且顶部这个空隙除了藏灰落油污啥用也没有，关键是顶部也不好打扫，就算你是勤快人，隔3差5就去擦，也得借助工具拿梯子登高。所以建议橱柜务必做到顶，颜值高效果好看，同时也省去了打扫卫生的麻烦。预算高，建议直接做柜门加长，想省钱加一条顶风板即可。2. 不装肤感膜柜门。很多年轻人装修厨房时更看重颜值，所以很容易被质感遗留，光滑细腻的肤感膜柜门种草。然而这几年大火的肤感膜柜门好看却不好用，它自身致命缺陷就是极其不耐脏，一按一个手印，还有各种油污和水渍，根本擦不掉，所以被网友吐槽简直是指纹收集器。网上如何清洗肤感膜柜门的帖子也是铺天盖地。小东建议，柜门想要省心，性价比最高的还属双饰面，抗噪易打理，价格也便宜。当然，喜欢有质感的，建议做高光柜门，颜值也不输肤感膜，唯一的缺点是怕划痕。3. 不装小双水槽。在厨房，水槽的使用频率一定是排在第1位，所以它也直接影响着家居的幸福感。其实对于选单槽还是双槽，一直争议不断，但不可否认，最不实用的就是小双槽。别看它可以一边洗菜一边洗碗，但它最大的缺点就是不能洗锅，因为内部尺寸小，导致稍微大点的炒勺或锅具根本摆不下，用起来就是溅得身上和台面到处是水，糟心不说，还得花时间去收拾。建议装大单槽，无论是洗锅洗碗还是洗菜都方便，而且大单槽加个沥水篮就能切换成双槽，但是双槽你无论如何也变不了单槽。4. 不装水槽台上盆。以前工艺还没那么成熟的时候，传统的台上盆安装方式已经存在很多年了。台上盆其实最大优势就是安装简单，稳定性强，但后期的使用弊端也比较明显。所谓的台上盆其实就是直接把水槽扣在台面上，接触位置打上玻璃胶，这就导致这个缝隙处长时间水泡容易发霉变黑，不好清洁也就算了，关键是还会藏污纳垢，滋生细菌。另外，水槽边缘高于台面，清洁台面卫生也比较麻烦。随着技术的升级和改良，现在水槽安装还可以选择台中或台下盆。台中盆是与台面齐平，美观且好清洁，但这种做法对安装手艺要求高，做不好会有边缘不齐、缝隙大的问题，所以建议选择安装台下盆，水槽边缘隐藏于台面下方，美观度更高，且不会藏污纳垢。5. 不装岩板台面。岩板材质有它天然的优势，比如耐磨、抗划痕、不渗水渍和油污，而且质感好，颜值高，但它致命缺陷就是太脆了，所以特别不适合用于台面。很多业主发现，花大价钱买的岩板台面还没等到安装呢就裂了，就是因为它太薄太脆，运输途中受到外力冲击或重力挤压，导致发生出现裂痕的情况。另外，日常使用中难免不磕磕碰碰，岩板一旦出现碰瓷掉角的情况，根本修复不了。小东建议，经过市场的多年验证，最成熟的材质还是非10英石莫属，无论是硬度还是耐磨度都没话说。另外，像密度在93%以上的10英石，也根本不用担心渗色问题。6. 不装 L 型直角挡水条。厨房台面的挡水条也是卫生清洁的重灾区，其中 L 型的直边挡水条都是商家默认的标准，但这种做法与台上盆的缺点是一样的，就是这个台面与挡水条之间的缝隙就是妥妥的卫生死角，藏污纳垢，不好清洁，而且打胶的地方受潮后势必还会发霉变黑，滋生细菌。小东建议，想要台面整洁大气且没有卫生死角，建议直接取消挡水条，
但这种做法对施工难度要求高，墙面与台面不能有缝隙，所以建议加钱做成弧形一体挡水条，不仅是美观好看，关键是少了卫生死角。7. 不装石膏板吊顶，除非做开放式厨房，不经常开火做饭的家庭，否则别跟风装石膏板吊顶。不否认，石膏板吊顶确实整体性更强，颜值大气美观，但厨房这种重油污的区域，用石膏板做吊顶，缺点也显而易见。首先，石膏板材质不耐潮，遇水汽腐蚀，容易发霉开裂，而且一旦受潮，基本修复不了，只能拆除重装。其次，虽说现在也有防水石膏板，但防不住油污，做饭时油烟很重，时间一长必然会发黄变色。另外，石膏板吊顶成本不低不说，真有问题还没办法拆卸。小东建议厨房装铝扣板吊顶，显然优势更为明显，比如防潮防水，不易变形，而且即使有油渍和污渍，用湿抹布也能轻松打理。关键是拆除更换都省事，也方便后期的维护和检修。8. 不装网红小白砖，这些年随着原木风、奶油风的流行，也带动了一些网红产品的盛行。其中要说卖的最火的就是网红小白砖了，颜值出众，自带高级感，很受年轻人的青睐。但说实话，越流行的东西淘汰越快，而且这种小白砖也不完全是优点。虽说单看一两片效果还挺好，但大面积上墙后就显得很扎眼了，看久了还会有种视觉疲劳感。另外，这种小白砖缝隙太多，导致美缝不好做，现实中翻车的也不在少数，影响美观是一方面，关键是缝隙积灰是真头疼，后期打扫起来也是个大工程量。小东建议厨房装修，从实用性以及易清洁的角度，还是建议选择300×600或者400×800这种长方形规格，尺寸大，缝隙少，视觉上大气美观，清洁卫生也省心。总结一下，装修厨房与客厅不同，相比于颜值，实用性应该放在第一位，所以在装修这个区域时，也务必要以实用、易清洁为主，只有这样，才能让你和家人在厨房这片小天地里越用越舒心。做了10几年的家电行业，假如2023年我给自己家买家电，我会选什么品牌？1. 空调，中央空调我选大金，壁挂空调选格力。抛开价格不说，核心技术确实做得牛，市场占有率第一，也名副其实。而且不管是美系、国产，都不如大金售后好。格力空调掌握核心科技，这不仅是它的广告语，也是实力所在和底气。3%的故障率，以及10年售后承诺，就问还有哪个品牌能做得到？2. 热水器，电热水器我选 AO 史密斯，燃气热水器选林内。AO 史密斯优势在于专利金规内胆，迄今为止是最耐用、最抗锈蚀和防结构的热水器内胆。行业其他品牌多数都是搪瓷内胆，不夸张地说，国内排名1、2的燃气热水器都是日系品牌，这也充分地说明了产品的质量和口碑。其中，林内是行业的引领者，技术顶尖，恒温效果一流。3. 冰箱，高端产品我选卡萨帝，中低端产品选海尔。当然，海尔和卡萨帝本就是一家，只不过子品牌卡萨帝定位高端市场。卡萨帝冰箱优势，颜值出众，且拥有多项专利技术，在保鲜方面甚至赶超进口品牌。海尔是国内冰箱市场的老大，无论是质量、技术以及售后均有保障，且用料扎实，因此价格略高于美的和荣升，这算是唯一缺点吧。4. 电视，激光电视我选海信，液晶电视选 TCL。在大屏电视市场，海信拥有绝对的话语权，其中激光电视全球市场份额占据第一。自研的 LPU 数字激光引擎，搭载专业的菲涅尔仿生激光屏，在有效抗环境光的同时，还能带来震撼的光感。TCL 在液晶电视领域，凭借量子点技术、Mini LED 技术，在画质效果方面，甚至不输三星、索尼等大牌，而且相比国外的价格还便宜不少，性价比极高。5. 洗衣机，涡轮洗衣机我选海尔，滚筒洗衣机选小天鹅。海尔优势在于搭载了双动力技术，解决了涡轮洗衣机缠绕、洗不净、磨损的3大缺陷，同时拥有免清洗专利技术，攻克了外筒越洗越脏的难题。小天鹅在洗衣机市场是仅次于海尔的第2品牌，独特的水魔方洗涤技术，实际上就是冷水洗涤，解决了衣服掉色和变形问题，评价和口碑极佳。6. 油烟机，顶吸烟机我选老板，侧吸烟机选方太。不要质疑，
老板和方太占据传统油烟机行业的半壁江山，市场份额在60%以上。老板一直以来比较看重产品性能，所以在大吸力方面有绝对的优势。方太与之恰恰相反，主做侧吸烟机，更看重产品体验，产品优势是低噪瞬吸。7. 洗碗机，国外品牌我选西门子，国内品牌选美的。洗碗机在国外市场已经发展几十年了，自然在技术和性能方面要优于国产。其中西门子洗碗机无论是在国内还是国外市场，销量都是常年霸榜第一，特别是高端产品搭载的精美专利烘干技术，无人敢超。美的洗碗机胜在高性价比，目前拥有全球最大的生产基地，从而带来价格上的绝对优势。新家入住前，家具这个重头戏就要闪亮登场了。话说选家具也是一项技术活，有的家具颜值超高，但中看不中用，有的盲目跟风，实则是花钱买了个坑。本期小编结合自身入坑经验和网友真实反馈，为大家整理7种中看不中用家具，提醒伙伴们多避雷，少踩坑。1. 茶几。茶几曾经是家具里必不可少的存在，但当下装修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选择不放茶几，因为真正生活后它的利用率其实不高，而且客厅摆了茶几之后会显得小很多，尤其是小户型就剩下一个过道了，并且有了宝宝以后，为了给孩子营造舒适的活动空间，客厅位置自然是越大越好，这个时候茶几也就成了鸡肋的存在。就像网友大文雅子分享的那样，茶几对于有孩子的家庭是个累赘，放东西在上面会被孩子扔在地上，还容易磕碰到孩子。不放茶几之后，给孩子营造一座游乐园，客厅宽敞了，就算孩子折腾的再乱，几分钟也能快速打扫战场。在小编看来，小户型实在是没必要放茶几。当然，如果你确实有这个需求，建议选一个简约轻盈、方便移动的小边机。2. 岩板餐桌。随着简约风格的流行，岩板餐桌也同样火了起来。它以高颜值、耐磨、耐腐蚀和好打理著称，小编也是因为这些原因才入手的。但用过之后才发现，不能光看表面，你还得看看它的另一面。首先就是市面上号称岩板的太多了，没有统一的标准规范它。网上几百元的岩板餐桌比比皆是，但很多都是拿瓷砖大板当岩板来卖。消费者也不是专业人士，不会辨别，这也就造成了餐桌开裂甚至炸开的情况发生，安全隐患很大。网友周怂怂，我家岩板餐桌的寿命30分钟，脆得像豆腐，就要起来想把它挪个位置就裂了，安装师傅还没走呢，它的寿命就到头了。所以说，小编建议，如果年轻人实在喜欢这种岩板的质感和高级感的话，那么大家就选择有底托的那种，增加岩板餐桌的牢固性。像以上图片里岩板炸裂的，基本上都是一层板，下面就是简单的钢架和桌腿，这种的非常容易断，加上底托后，它就不容易断了。3. 吊椅。吊椅可是个老网红了，小编也曾因为畅想着在阳光明媚的午后，坐在吊椅里晃晃悠悠晒晒太阳、看看书而入手了一个，但是真正用过之后才发现，真是鸡肋的存在。由于它设计的原因，刚开始坐进去还好，时间久一点就会很疲惫，腰酸背痛的，还控腿，也不能摇晃幅度太大，容易倒。而且上班的时间居多，吊椅使用频率极低，还占空间，现在更是闲置落灰的存在了。所以建议大家真的不要为了一时的新鲜感就轻易买单，多看看使用者的反馈，就能少交不少智商税。但如果真的想要生活中拥有一些调性，不妨选择一把摇椅，既舒适又满足了晃晃悠悠晒太阳的需求。4. 升降榻榻米。升降榻榻米这个家具，相信大家即使没买过也听说过吧，毕竟它前几年是真的火。当然了，现在也没有被彻底淘汰。小编是前些年装的修，正赶上它最流行的之后，当初选择升降榻榻米，主要是因为想着过年的时候家里人可以聚在一起搓搓麻将、打打牌，平时3、5好友聚会时还可以坐在上面聊聊天、喝喝茶，而且它的储物空间也很多，又能储物又能休闲娱乐，真是一举多得。但是真正生活后才发现，它的利用率一点都不高，并且每回用完收拾它也非常费事，得完全蜷缩进去才能擦干净卫生死角。而且有了孩子之后，更是基本没怎么用过，怕孩子磕碰到，再后来就直接当床用了，更是没有再升降过。小编以过来人角度建议大家，直接做正常全储物式榻榻米就可以了。后期真的就是当床来用的，只有换季需要收拾衣服被褥时才打开它，没必要多花钱做升降榻榻米。如果有桌子需求的话，可以买一个可折叠的小桌子，
方便取用也方便收纳。5. 贵妃位沙发。说到贵妃位沙发，它真是老一辈人心头爱，又能坐又能躺，看起来就舒服。但是现在年轻人却越来越不喜欢它，总结其原因就是太占空间，也不太适合当下流行的极简风格了。网友艾特洛小贩家里人给选的沙发，现在丑也太土了，实在是不喜欢不能忍了，必须得改一改。贵妃位直接拆分开，坐垫套重新换颜色，靠枕也换新的，感觉沙发新生了。对于小户型来说，带贵妃位的沙发一点都不友好，特别占空间，不如直接买一个直排沙发，一个地墩或一人位小沙发，看着整洁立正时尚，还显着空间大。6. 床尾凳。床尾凳这个家具最开始是欧洲国家流行过来的，一般作用就是坐在上面换鞋、放睡衣外袍，还可以防止被子掉落之类的作用，主要跟床摆在一起看起来很高档。小编当初也是因为看卖场这么一套摆着好看才买的，但是没考虑到面积问题。对于中国大部分家庭来说，它真的是个鸡肋的存在，因为我国普遍商品房的户型，卧室区域也就10多平的空间，放上床再放个床尾凳，基本也没剩下多少面积了，显着非常拥挤不说，半夜起来上卫生间迷迷瞪瞪的，还特别容易绊脚。小编有幸被绊到过脚趾头，那真是瞬间就神清气爽了，最后用不了多长久，它就沦为堆衣服的地了。小编建议，如果你的卧室非常大，且你的装修风格是欧式美式，那你可以考虑买一个，不然的话都不建议买床尾凳。如果有更换的衣服没地方放的话，建议买一个墙面挂钩或落地衣挂，极省空间，而且利用率也高。7. 豆袋懒人沙发。当初买豆袋懒人沙发的起因是，小编去澡堂的休息大厅休息，地面上放的就是这种豆袋懒人沙发，坐上去非常舒服。于是回家之后果断在网上下单买了一个，但是用了一段时间后就发现它真是很鸡肋。首先就是它是布面的，放在地面上的原因，它需要经常清洗，不然很容易脏。再有就是坐的时间长点，非常容易变形，软塌塌的。后来有一次拆洗时不小心把它里袋弄破了，好家伙，里面的泡沫填充物撒得到处都是，而且泡沫填充物因为静电的原因到处粘，收拾了2个多小时才收拾完，果断扔掉，再也不会买了。小编建议，如果特别喜欢低矮的懒人沙发，可以考虑买一个皮革面里面带支撑的懒人沙发，又好打理卫生，还不易变形，同时也没有填充物炸开的风险。文末总结，以上内容都是来自小编亲身经历感受，以及网友真实评论反馈。这7件鸡肋的家居用品，建议大家列入断舍离清单，别再投入了。阳台虽然面积不大，但也是家庭生活中很重要的一个区域，比如改造成生活阳台也好，打造成休闲区域也罢，都有它独有的功能性。因此，在阳台这片小天地里，也出现很多曾经红极一时的家居产物，但随着环境的变化，人们需求的改变，现如今早已经落寞，甚至到了被淘汰的边缘。本期小东就来分享5个跌下神坛的阳台产物，或许淡出中国家庭也只是时间问题。阳台推拉门。新房交付时，开发商一般都会给阳台配备一个推拉门。对于开放式阳台，推拉门的作用还是显而易见的，不仅可以阻隔外边的噪音，而且就算外边刮风下雨，室内也不受影响。但是现在基本上家家户户都会选择封阳台，所以推拉门不仅失去了原有的功能性，而且还会带来生活上的很多弊端。首先，阳台多了一道推拉门，会让室内的采光和通风变得很差，尤其是采光本身就不太好的户型，房间会很暗，住着也压抑。另外，室内通风不好，房间内还容易反潮。其次，推拉门还会把客厅与阳台分隔得很小气，视野不通透不说，空间感也变小了。同时，推拉门还压缩了阳台的利用率。另外，装了阳台推拉门，不仅影响美观，而且还总会藏污纳垢，打理起卫生也比较麻烦。更关键的是，时间一久还会出现推拉不顺的情况，后期维修维护又要多花钱。反观不装推拉门，不仅会省去这些诸多烦恼，而且让客厅空间更有延展性，视觉上也更加通透。当然，阳台与客厅打通，多多少少会影响室内的保温和隔热效果，但相比之下还是利大于弊。因此，大多数封了阳台的家庭还是会舍弃推拉门的设计。大玻璃落地窗，阳台落地窗确实很美，并且能收获更大程度的采光，因此在前些年里自然成为了很多高层住宅以及别墅的标配。然而好景不长，现在装修越来越多的人放弃了大玻璃落地窗的装修方案，
这是为什么？其实原因也很简单。其一，好看的落地窗牺牲的是安全性，玻璃面越宽大，视野越开阔，但玻璃越宽越大，稳定性就越差，带来的风险就是容易变形弯曲，甚至出现爆裂的情况。其二，视野没有想象的那么好。城市中的高层住宅或别墅小区，楼间距都很小，自然窗外的风景也会大打折扣。另外，楼层低还存在隐私性问题，只能常年拉窗帘，不然家中的一切都会被看到。其三，不便于开窗。虽然大玻璃落地窗会让室内的采光率变大，但开窗是个问题，这也导致房间内的通风性会受到影响。此外，大面积落地窗清洁卫生也很麻烦。除此以外，对于高层用户安装大玻璃落地窗也很麻烦，往往还需要吊车吊装大玻璃，费用也是出奇的高。所以这些原因也就注定了它被大众所抛弃。传统晾衣架、阳台空间不仅阳光充足，而且通风效果也好，自然成为了家中晾晒衣物最佳的地方。因此，晾衣杆、晾衣架在阳台里就是神一般的存在，基本上是家家户户必备的家居用品。但是现在，不管是传统的晾衣杆还是落地晾衣架，几乎都很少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更为先进的电动晾衣架。与传统晾衣架相比，优点实在太多。首先，电动晾衣架可以遥控或语音控制升降，再也不要弯腰低头来晾晒衣物，特别是对老人和孕妇来说，简直不要太实用。其次，电动晾衣架还带有基础照明功能，即使是晚上，也不担心摸黑晾衣服。另外，升级版的电动晾衣架还搭载了热风烘干以及消毒杀菌功能，就算是阴雨天，也不怕衣服晾不干。杀菌功能可以消除雨天衣物晾晒不干的霉味，效果也很明显。虽说价格比传统晾衣架贵了些，但却能带来生活品质的提高，所以越来越多的家庭抛弃传统晾衣杆也就不足为奇了。阳台拖把池，以前装修，大家还习惯在阳台装个拖把池，一来可以提高清洁效率，二来不需要在卫生间清洗拖把，能换来一个干净整洁的卫生间。但是如今的家庭中也很少见了，究其原因，不外乎有以下几点：一、用途单一。拖把池顾名思义就是用来洗拖把的，但其实家里的洗手池、淋浴房都能解决，非要单独弄个拖把池，显得很多余。二、影响整体美观性。阳台空间本身就小，属于寸土寸金的地方，装个拖把池不仅占地方，还影响阳台的整体美观性。三、实用性下降。对于现在的年轻人来说，能用扫地机器人或洗地机解决家务劳动，谁还愿意从早到晚拿着拖把搞卫生呢？另外，干完活还得花时间去清洁拖把池，想想都烦。随着科技的进步，近几年衍生出很多更加便捷的智能清洁工具，所以阳台拖把池这样传统装修设计也就逐渐消失了。金刚网纱窗、阳台纱窗是夏季室内通风以及防蚊虫最有效的屏障，因此每家每户都会安装。说起纱窗，就不得不提前些年红遍全网的金刚网纱窗。作为一种新式的防盗纱窗，不仅质地坚硬、结实耐用，而且安全性能高，一经推出就深受大家的喜爱和追捧。但现如今，它却逐渐淡出人们的视野，甚至用过的人都吐槽说交了智商税。那金刚网纱窗为何会惨遭大众嫌弃呢？原因有以下几点：其一，采光性和通风性差。不锈钢材质虽然结实，但过于厚重，特别影响采光和透风性。不少业主吐槽，装了金刚网，家里挡光严重，简直是暗无天日，而且基本不透风，就算站在窗口，也感觉不到自然风的凉意。其二，防蚊虫效果不佳。最让很多家庭头疼的是，金刚网的孔隙较大，根本起不到防叫小蚊虫的作用。夏天一开窗，蚊虫在家里真是随处可见。其三，容易积灰尘，增加清洁难度。金刚网纱窗还是灰尘、毛发的聚集地，尤其是遇到刮风天，上面就会积满灰尘、沙粒，这给清洁卫生也带来不小的难度。一般也只能用刷子去刷洗上面的污垢。另外，也有部分业主吐槽，想透过纱窗看看楼下的风景都不行，因为密集的金刚网看久了就会产生一种眩晕感，还会有视觉疲劳感。当然，还有一个最主要的原因，是因为市场上出现了性价比更高的高透网纱窗，与传统金刚网相比，质地更加轻薄，不仅能防得住蚊虫，而且还不好影响采光和透风性，所以
金刚网纱窗被时代淘汰，也在情理之中。好了，以上这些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您的阅读。不知道这些阳台产物，你家是否也用过？你还能说出几个曾经红极一时，现在却面临被淘汰的家居用品呢？要说生活中最重要的电器，如果冰箱排第二，没人敢说第一。但实话实说，虽然大家对于如何使用冰箱并不陌生，但多数人对于如何选购冰箱还是一知半解。基本上只看品牌和价格，最终导致要么多花冤枉钱，要么就是买了性能很差的产品，影响使用体验。那么冰箱到底怎么选才能不踩坑？我帮大家整理总结了8点选购攻略，让你少交智商税。1. 不买制冷冰箱。冰箱的制冷方式分为制冷、风冷和混冷，除非是出租房或是临时过渡用，买制冷冰箱就是图便宜。自己家用的话全是缺点，容量小也就算了，关键还得定期除冰霜。普通家庭就认准风冷冰箱，容量大，款式多，关键它还不结霜。当然，如果条件上来了，就买混冷冰箱，除了贵，没啥缺点。2. 容量买大不买小。别相信什么按照家庭人口数量买，但凡是买了小容量冰箱的，就没有不后悔的。谁家过日子还没个剩菜剩饭，遇到逢年过节的想囤点年货，更是放不下。除非家里的位置有限，否则的话，冰箱肯定是容量越大越好用。即使是2口人，也建议400升起步。3. 不买高能耗的。冰箱作为24小时不断电的电器，肯定是能耗等级越高越省电。所以原则上来讲，能买1级能效，不买2级能效，两者之间也差不了几百块钱。尤其是国产冰箱，认准1级能效准没错。这么说吧，相同消耗功率下，1级比2级全天至少要节省 1.5 度电，1年下来也要接近600度电。4. 不买定频的。任何电器产品只要是定频压缩机，统统只有一个优点，那就是便宜，其他剩下的全是缺点，冰箱也不例外。费电、噪音大也就算了，关键是温控也不精准，温差变化特别大，所以千万别为了省钱去买定频。但变频冰箱也有坑，要认准双变频，不买单变频，就是冰霜的压缩机和风机都是变频的。5. 不买单循环的。都知道双制冷循环的冰箱保鲜效果更好，更不容易串味，但选双循环冰箱也容易踩坑，要买冷藏室和冷冻室都是独立循环的那种，而不是双风路循环。说白了就是冰箱有2个蒸发器和2个风扇，当然3循环制冷的更好，但价格也贵，没那个必要。6. 不买对开门的。左右对开门冰箱虽然容量大，颜值也简洁大气，但内部存储空间极不合理，冷藏和冷冻室横向空间都偏窄，实际利用率不高，而且打开一侧门还会泄漏很多冷气，超级费电。想要更精细化的存储分区，就买十字门；想要横向空间大，就去买法式多门。7. 不买伪嵌入式冰箱。嵌入式冰箱可以提高空间利用率，而且装修颜值也高。但选择嵌入式冰箱一定要注意2点：第一，冰箱的厚度不要超过60公分，不然就会突出橱柜，又丑又突兀。第二，要选择底部散热的，这样才能做到与柜体严丝合缝，避免了两侧流散热缝的尴尬。8. 不买太贵的。冰箱说到底不过是个存储食物的电器，只要能满足家庭需求即可，真没必要买太贵的。尤其是一些高端的进口品牌冰箱，动辄1万元以上，很多还是单循环系统的，纯的智商税。现在国产品牌冰箱技术已经非常成熟了，普通家庭认准海尔、美的、荣升即可，3-4千元价位就能买到配置保鲜和净味技术的产品，性价比非常高。以上就是我总结的冰箱选购8不买原则，希望能给大家一些参考。当然，每个人的需求和预算都不一样，最终还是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选择合适的冰箱。最后，也希望朋友们都能买到一台称心如意且耐用的冰箱。